哦，来哈，给大家报告哈，哇，要换人忙啊哈，来这里有没有竹竿在上面哈？看看对面它短链哈，这我想的大忙啊，哦对面这个，哇，这一个有一个陡斜坡这里哈，这个零线哈，这个哈，我们现在哈在大苗栗哈，来行运大队哈，在大苗栗哈山区哈。 那个造桥哈，造桥山区啊，靠近来西侧，靠近西边西侧这边哈，哦，发现网子起来哈，哦，马上哈赶上来处理哈，这个陡坡哈，这个陡坡，等一下作业小心哦，有点陡哈，你看在陡坡上面有个网子，好，马上哈，我马上接下来哈，马上给它处理一下。哦，来哦，准备绑哦，来放，准备放哦，小心哦，好，来慢慢放，对，控制竹竿哦，小心小心，哦，我推哦，我推一下，哦，不然这小心哦，来。 来放 ，OK， 好放，来放，好放下来，好来，哦，来哈，都标好来，好来，给它作业哈，哇，看看也卡起哈，这个也是一个中型的网子哈。 差不多也有60-70米哈，50-60-70左右哈。来，在这斜坡，但是因为这是一个缺口哈，这个缺口，这个如果说婚教最喜欢经过这种路线哈，所以说这边也是特别危险。好卡仔哈，蓝田跟导队哈，及时来换线哈，起码又增购了哈，好几台空中侦察哈，来配合我们的强力取缔哈，所以说所有打击这一些不法鲁哥集团，来。 好，把网子一样拉下来 ，SOP 来处理落来。然后等下处理好来收忙啊收挂哈，咱过来对面呀哈。来，一样哈，网子把它割掉，好，割掉继续往前拉哈。来，咱大队兄弟哈，辛苦者哈，它到又落来哈，小心哦。哦，小心，把它拉下去哈，因为这边不能下，这边后滑。 往右侧下去，对，这边可以哈，否则很陡啊，我先把它拉来。哦，这里，哦，慢慢来。哦，后边还得要这里哈，不落哈，来，拉下来哈，来，小心来，哦，来 ，OK， 后这里要把它拉下来哈 ，OK， 好。 好，这有没有？这边那么高，我看哈，这个要求这样呢，省的才有4层楼管哦，大概有4层楼高哈。哦，还好哈 ，OK。来，等一下哈，马上这边把它放下来哈，来这边哦，这边竹子小心哦，这边要看看怎么放，这么高有没有？这树枝这么高，哦，这树都被它锯掉了，哎，这也是新开花的地方哦，好嘎仔哈，咱行一大堆哈。 来哈，一样在深山里面哈，把它找出来。来，小心哦，小心。好，来。哦，来放，小心哦。哦，来，放。哦，放。来放啊。OK， 哦，碎哈，把它拉下来，往后拉，对。OK， 哦，小心哦。 来，哦，这里有，来，小心哦，慢慢来，不要摔倒了哈。来，后来，好，绳子割掉，好 ，OK 哈，好，好，你把网子放掉了，没关系，先放 ，OK， 可以先放，等一下再拉，对，廊罩。 你那个剪绳子的不要这么急，赶快跑到旁边去。来，小心。OK。哦，还又落来哈。来，来哈，哇，起码这几家哈，这是什么？猫头鹰哈。 那一样哈，你看它还活着哈，应该是刚中网哈，所以说我们还要及时哈。这是保育类的哈，我们一样赶快把它解救下来哈，等一下把它放飞哈。我嘎仔好能及时来换线哈。
来，小心哦，有戴手套哦，戴手套的哦，再小心要小心抓，哦，小心爪子哦。没有，它会扎人哦。它那个对，它那个爪子有网到了，就把两只爪子要把它抓起来。来，哦，小心哦，安转哈，这只猫头鹰哈中网哈，一样哈，我们一样哈，要把它抢救下来哈。先把它抢救下来，来，哦，来，我们先把它剪下来，放到网子里面，先把它放网子，你那网子给它放进去，对你那网子放绳子网子给它放进去，来，对，好 ，OK 哈，哦，阿春那个把它给它拖落来，就卖好掉那个网子把它拉下来一下，嘿，把它拉一样把它拉下，不要掉对，把它拉下来，对，OK 哈。一样哈，不要把它挂在那上面，不然的话，你看鸟类哈，不小心哈一飞过来哈，又中网了，所以我们尽量让它哈，把它清理在地上哈，来 OK， 好，把它剪掉哈，来，按我们这边哈，有没有这个山区，好家仔哈，现在安全了哈，那跟各位哈大家关于报告哈，然后发现下面可以的哈，赶快随时哈，赶快哈，完了哈，我那个除网队哈来通知哈，我马上通报刑警大队哈。我马上来出发哈，来做一个铲除哈。继续哈，咱今晚哈，因为今晚联络迄个中心哈，今晚看到位个若有哈，他们及时出。